这里满满都是翅哎。师傅，这个鱼翅饺里面真有翅吗？对呀、真的有翅的，你看。说实话，燕窝馅的包子我第一次吃，感受香港人的情怀老味道。今天我们去一家本地的老字号潮州酒楼，走。它这个跟我们的饺子又不一样了，是要用2张皮捏起来的。潮州菜的灵魂，一大锅卤水，这就是每个老店的秘方了。进到潮州厨房里，每一种食材都不敢乱碰的。这些是燕窝，1粒450，这些是3粒，这一小勺就1350。这个是炸子鸡，它先用下面的火把皮烘干，然后再去炸。它会每个人给你这种常规的茶位，还会给你冲一壶功夫茶，不咋好喝，有点苦，还有点涩。哇，燕窝16包。这一个包450，有点舍不得吃呢。这里边全是燕窝，好好吃啊！它外面是用一层薄薄的蛋白做皮，然后里面包上满满的燕窝，然后用一个西芹把它系上，最后在上面再淋上满满的瑶柱跟火腿熬成的金汤，就感觉满满富贵的味道。哇，这里满满都是翅哎。真的好浓啊！它跟粤菜的做法又不太一样，粤菜讲究清鲜，但这种潮州红烧呢就比较讲究浓厚咸香，吃在嘴里又爽滑又软糯。卤水拼盘，先来个鹅片，用卤水的咸香配上鹅肉的软嫩，我喜欢这个里面的鹅胗。芋头香酥鸭，前面是一块鸭肉，后面包的芋泥。上面那种脆壳炸的是酥松的感觉，完全不用咬，进嘴里就化开了。普宁炸豆腐，它真的跟我们平时吃的豆腐不太一样，里边更软更滑。糖醋黄金意面180块，这不就是煎面饼吗？它为啥这么贵啊？先来块面，上面再撒点糖，放醋。对，必须放醋。这得是啥味儿啊？感觉怪怪的呢。我再试一个不蘸糖醋的，不蘸就没味儿。你别说，还是得放糖醋。烧麦黄，我第一次见烧麦上面有这么大虾。正常这种烧麦不是在里边放一点虾仁吗？它这个上面是顶了一整颗鲜虾。这是鱼翅饺，我以前吃过的鱼翅饺都是放粉丝，它这个是真的吃。好。我们5个人一共是3469。香港金燕岛潮州酒楼，你们也来试一下吧。